前面应该就是云雾雨林。据我分析，这不是雾，是烤红薯的烟。你好。是老虎。你是豪猪吗？你有没有常识？它明明是刺猬。对不起，其实我是穿山甲。你为什么要假扮刺猬？对不起，因为我太土气了，刺猬比我酷多了。你比刺猬酷多了好吗？就是啊，你身上的甲片造型很特别。你们不用安慰我了，我们穿山甲一族土生土长，哪像你们老虎威风凛凛。有了，老虎啊！我要做一个老虎造型，我这就去云雾雨林找材料。你去云雾雨林能不能带上我们啊？可以啊。对不起，我路上能研究你们的外形吗？总之能到云雾雨林就好。那就马上出发吧，跟我走。谢谢你，我叫卡卡，是一位侦探。我叫琪琪，是一位舞者。你们虎族真厉害，我叫小甲，什么都不是。云雾雨林，我们来了。啊，开始有雾了，看来雨林快到了。这么大雾，进了雨林能看清东西吗？雨林里面的雾不浓啊，这就是它神奇的地方。雨林外的雾很浓，但在雨林里面就不会。小甲呢？我在这儿。噔噔噔噔，看到我做的孔雀战衣了吗？帅不帅？这身孔雀战衣不仅帅，还能飞呢。哇哦，我飞起来了。小甲，你知不知道刚才很危险啊？对不起，给你们添麻烦了。你为什么总爱模仿其他动物呢？大家都很帅，孔雀有美丽的羽毛，你们老虎有好看的花纹，而我全身都是黑乎乎的甲片。笔记上是这么说的，你们穿山甲一族拥有锋利的手，是天生的挖洞高手，而且你们的鳞甲是最高级的防御手段。会挖洞有什么用？用处太大了，遇到危险可以迅速挖洞躲进去，比我的虎爪功还有用。我们的祖先经过了千百万年才进化到现在这样，身体不同但各有优势。我爷爷说过，每一族都有独门的绝技。我们穿山甲遇到危险只会逃跑，哪有什么绝技？我爸爸说过，逃跑是大本事。科普一下，逃跑能力是最基本的实力，打不过就先逃，保护好再反击。逃跑界最传奇的几个绝技是……停！小甲都跑远了。这只穿山甲又笨又傻，我们抓它干什么？团长大人肯定会高兴的，你懂什么？给我好好干。又脏又丑，要抓你们抓，我才不碰呢。我有一个妙计，等他们进入云雾雨林之后，我们就跟紧我，穿过这片浓雾就到雨林了。没错，这里就是云雾雨林。怎么这么闷热？对不起，雨林常年潮湿炎热，麻烦你们忍耐一下。你为什么总说对不起？又不是你的错。不要随口说对不起啦。对不起。那个，你们来雨林做什么？我们得知外星人要来云雾雨林抓居民，所以过来阻止他们。外星人？这个星球哪有外星人啊？我以天才大侦探的名誉保证，真的有。救命啊！有人求救，快去看看。谁来帮帮我啊！我动不了了。这是什么呀？救命啊！救命！救命！糟了，我们中计了。不好，是陷阱！成功了，波波大人的妙计万无一失。又是你们银河斗猎团，等我出来要你们好看。本来这个陷阱不是为你们准备的，现在可是你们自投罗网，我们总算立下大功了。队长，
团长不是早就让你先把这两个老虎抓了吗？三番五次抓不到，可能早就忘了这个任务吧。胡说，我这不是抓到了吗？嗯，波波大人的妙计超乎想象。快点抓了那只丑怪穿山甲回飞船吧，真是热死了，我的妆都快花了。啊，小脚快逃。小脚快逃，尝尝我新研发的膨胀子弹吧。不要破坏他的鳞甲，团长大人可以用他来研究最强装甲。原来真的有外星人，我打不过，只能先走了，对不起。波波大人，他跑了。用得着你操心吗？我波波自有妙计。还是队长大人淡定大气。我们故意吓唬一下他们。又是这个激光龙。用上次的干扰器就能解决了。没反应。哈哈哈，放弃吧，激光龙早被我改造过。你的干扰器没用了。放弃吧，放弃吧。波波大人，这两只小老虎三番五次坏我们的大事，我们报仇的机会到了。我的打人专打脸机器人还需要陪练。我的新帽子还缺装饰呢，我看老虎尾巴上的毛不错。我的改进版迷糊汤正好可以给他们先试试。外星人太坏了，我得去救他们。可是我太没用了，要是我像老虎那样就好了。有办法了。卡卡和琪琪。放开卡卡和琪琪。小贾，你怎么又变成这个样子？我不会抛下朋友，有了老虎套装我也可以很厉害。终于把他骗来了，小心他可能有秘密武器。吃我一记虎拳。小短手还想打虎拳。小脚卷起来，用鳞甲保护自己。怕了吧，乖乖投降吧。小贾快跑啊。我一害怕就跑不动。想想你的家族绝技，你的利爪，还有你的鳞甲，谁都掰不开。真的吗？这鳞甲怎么这么硬啊？没别的办法了，不如试一试。对不起，习惯了。祖传绝技穿山打洞。他想干嘛？瘦得那么厉害，还不就是想躲起来。我的纯手工经典珍藏版口红。该往哪儿追啊？别跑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我这次一定要打中。我找到口红了。关键时候能不能不捣乱？你们是吗？气死我了，我一定要抓住你。我来救你们了。小脚加油，你可以的。先救你自己吧。舌头怎么这么长？别跑，遥控器还给我。往哪里跑？我一定要救出他们。小小，小小，你醒醒。坏蛋，别跑，我要你好看。
还好我准备了连环计，接招吧。糟糕，又中计了。我们好像站错位置了。这连环计真不错。外星人呢？被你打跑了。小强，谢谢你救了我们，你刚才真是太勇敢了。你的家族绝技太厉害了。谢谢，我终于找到穿山甲家族的自豪感了。我要回家告诉同伴们，我们是很厉害的。记得还要告诉同伴们，要警惕银河盗猎团。一定会。小甲，你要回家，那谁给我们带路呢？你们沿着这边的小路一直走，就能去到云雾雨林的深处。还有这片掉落的鳞甲，就送给你们做个纪念吧。那我们去云雾雨林了。小甲，再见，我们会想你的。再见。